这个没时间喝。他留着做老酱了。没买那个好不了？啊？我就让你家活的，我是要的，死的我不要。干嘛你收2天？你给多少？照着我去干嘛的保管？就发干嘛那个？要几条？啊，煮2条嘛。我要多少钱呢？啊？快点快点，煮2个来给我。这个前面干嘛去了？好贵啊！还什么事儿？我做大噻。我上次订那个药补了一药。这个没时间喝。还不大对。80多点。那差不多啊。半小时。收这个。多少钱？下降。哎呀，你们拿钱的嘛？拿钱的嘛？基本差不多。300要不？就是这个12一斤。12一斤。现在特别给进去那么的，你嘛，这个差不多了。收哪去了？
哎，这不拿起来嘛？这不拿起来。你有资格，你投入将近100世纪的在那边不动静了24岁动这个要15块钱一个，15。这个没辣椒，然后一点点辣椒，它也有辣椒的。来，昨天都给你们往下过来鱼了哈。根本就没啊！现在，新鲜有营养啊！5块钱4个，4块9个。你看这个玉溪，这非常新鲜，现剥现做的哈，现剥开的玉米。是吧？不会，3天都可以做最好的fru果。不是，这个有糖的看着好一点，没有糖的。我这个老酱，那个话这就要留着做老酱了。